浙江吉利控股集团有限公司是中国汽车行业10强企业，集团总部位于杭州，下设临海、宁波、路桥、上海。兰州、湘潭等汽车整车和动力总成基地，拥有自由舰、金刚、远景、熊猫、华普等8大系列30多个品种的整车产品和发动机、变速器产品的完全知识产权。宁波动力2公司是集团投资3亿元建造的 CVVT 系列发动机生产工厂，工厂配备先进的全铝钢盖钢体生产线。CVVT 发动机装配线 ，JL4G18、4G15 CVVT 发动机是国内首台自主研发、拥有完全自主知识产权的 CVVT 发动机。该发动机配备的车型有远景、FC2、FC3等中高档系列轿车，以及吉利亚洲方程式赛车上。发动机总成介绍。JL4G18 型汽油机是吸取消化国内外同类型汽油机先进技术。本套视频由多位汽修专家经过几十年的时间，收集国内外全部汽车维修资料、视频及维修手册等，资料更新及时，是目前国内汽修知识最全、最新、排名第1的汽修资料网站。本站郑重承诺，您需要的资料这里没有，退全部费用。您看视频后学不会汽车维修，退全部费用。您学的资料不是最新视频，退全部费用。通过视频学习汽修知识，可在短短1到3个月时间快速掌握，自己开店当老板，市进斗金不是梦。